请听长篇谈词在生源第四回怀疑立项，由秦继文演唱。周孝王王夫少武不问于九人呢，身为富国身为升到王位，所以对于女配高手满离军历年年不忘，可怜的西德教会作业漂了昆明的无理想葬身鱼腹之中，所以今朝来茫茫上人上来请请安。满堂堂半辈子女婿，听得少武口口声声要收留女人三年，空房独宿，不忘旧人，而且还口口声声说希望你们对非要西门要聊聊再生之忧。这个满堂堂心里难过啊，一想我女人这副分析当初是倒贼出去漂亮昆明屋里是无人色，不惜我一日让他们说得清爽，看见女婿这个样子呢，他怕淋漓到房间里是没来看看我女人口。王夫说我为当初大小姐跑了里向的时候，跟到咱们他房间里向一看呢，原来壁浪向过一张活的乌鸦，你们是高下一张遗用，不知少年何干，为这个当里死一只叫遗用。不过以为正经起来，两条手忙正不装一场，脑子这个头对一张火浪一看，呼哟！上了高下十干标志的，能从来分界限，真正一心远离善恶，仿佛光荣仙女。这个当口王夫说我眼里落里泪的是说了了了泪之我嘞，哎，可把高小姐翻个标志举此的家人真的是看看我王夫说我风风复杂说我去中对我们的爷父他不知道是干样子一个标志的高校可怜的西德作业，不过两口一口结婚呢，都是分人你若人这些话没有妇女丫头只要是想呀，经过丁了之后啊，到时候看出去名堂来着，这张我让我马上叫这张面孔飞到了标志啊，而且脸入得来好像细细看见的，哎呀奇怪，所以能听马上叫顺风回顾你这个账户还是今朝第一次看见，那我跟你说呢，要么我看见过个女人当中有一张面孔这样盖账户，那么我去楼顶上一家了，但不应该的女人非常接触从楼上起你这实在想不出，王夫说我都让女人当中去想，我刚才没想到门罩想不出个事，你要女人当中去想跟他为希望，那么别个用三人是想不要搞三人搞高级部的面孔了，女人当中去想什么样你不得，是不是往复下午一路往非要想想不出，那人想不出的人要哭仔细一句哭到该张我了，我个呼吁种植呼吁里向大户盛开，如今车美色好酷啊，当中一张个龙门谢家里只离了两个龙门推，一定要是当个批人，一定要是大拉拉拉那龙门里向说出来一张规划一个屋子三郎乡知识非常之好顶顶你的
别个王夫帅我自家的火烧得了，一看呢，谁明白了？每个人意思啊，女意路上受功折贵，不知矛盾之意。矛盾们就是代表受功学快，虽折贵是啊，读书人受功折贵就是中上流。而是满林军先生死呀死掉了，我要中上流的了，要么中偷官。那么有些女偷官啊，女的官越上越稀奇。这一块呢，哎，发现在这块这个山五个上头不浪闲，还有死下来了。这个人死啊，下得下不住，人的下靠要低气之战，看得仔细的。一块呢，留了一首诗，一文不举，哪个不举呢？风波一般人物叫。女的人开牛肉腰，彼此不能一时下，其身两足几天涯，风筝不歇飘无际，真是人难娶家，今日即是雷劈鹰，女将楼就无误杀，何苦不下女李俊亲弟弟杀。而我的外国一只好跟板子样的一张，不算好的往复下我发话生这样，个人光肚皮里塞够吃一张雨后扔过去，长亮了一来，你们才明白，哦，你来满心这样分析啊，这叫分析用是真用，尤其是马林兵是这样亲笔什么活，这是诗，诗里向才想明白，往复下我红灯三人。当时一颗心明白，真是一时好事啊！原来当初被几人所逼，大难临头，那些叫几阵不缺，特立家庭大奔出来。这张虎是留了屋里向，因为养娘，尤其是要叫自己家，要到马市去做一番事业，要做官。所以再有一句叫牛将楼就为欧少。什么一女人家死的头叫楼脚，那些楼脚要打欧索马，的确，马里军是叫自人三人，成个人谋三女，但是要做官，嘿嘿，这不复来是娘，再没三人哈，女人不许做官，你的这个权力顶内分，所以派的分出不几两毛用，这不来心欲而力不足。还别个诗句里是要要骂谁，因为女人做官一干不来，不相信的呢，得想想看，那么那个思想先到食堂上去找，先到食堂上去被官员皇帝嘛拎开，别去想例子，先到文武百官，思想思维先要，文化的大约是叫习用，武人的大约是叫两级，才是周寿十七八的老八八。大丰收实际都是我告诉不来，我有人民国大又是满日月，就是个善用阿爸，当日不会是告诉不，实际的善用就告诉了一生两次了，从来分听这些。现在第四个道务的大又是李明党，哈，人党一跳得了呀，急呀，没得也来不拉的，没得也是。光复的面容，一个恍如大怒，原来我那满山脚的面孔，我认为一样的恩师李明达，被关恩师满怒每天见面，哎呀奇怪，俺的恩师谁是我高级部的？人家的恩师高级部，哎呀，自家想想面孔要红出来，是个真正的人，没为人杀的。那么叔叔大家才晓得，南小姐跳了昆明屋里，南盘那个事体，所以看这个是死了，晓得你分析的，这个跳昆明屋这个是杀人呢，才会弄出轻伤。这么两个嘞，眉山有莫大人吧？所以谁就生了一口呢？老太太死害了了，要进千步上的。啊，与孟大神，孟大晓得个呀，
女婿也没发看见个账户，看见怎么带下来没应该？哎，来得王，也是孟学孟大人引领萧叔进来，英才俊勇，是萧叔寻梦重修，七夕孝敬，秉义招满，当初必有离家的。是啊，但不知他现在哪里？小西秀，那飘下昆明后十九堂地，是红须扬神医。哎，真是一言难尽，语气重了，听我来详细说你听啊。是，立马不别手的，君王大人快讲啊！也是啊，老懵懂人，生死。
人家不应你那个手里你会比什么的去能生生我为你都人都以一批真心所以后不托出心术真灵但是我们为了气卷大瑞死鬼松道你的未必气的你是避免不能思虑风声月梦大人放心小许领事推出兵各位放心随缘是好啊你们说我无意弄清爽想不到为什么一个出子来了苏运色得家而亡别顾想想各位苏运色姑娘不容易啊居了然母受高并死难之女今日此的孤单非为勇气啊这股东方喊赐萧敬得知跳昆明这会令人叩敬不知的一个娘苏老娘也为阿拉里我的妹想姐姐里我要带你带带妹妹咱们娘啊一个孟大人也许像苏云熙姑娘举起重心仪器真是令人叩敬但不知他的母亲苏大娘已在何屋去哦俺他好像苏大娘们当然你要养你一世的我你要理你到像苏大娘身在我家呀那很好啊快去请他出来一击哎满他好像女婿要去苏大娘出来乖妹妹以为是王耀苏大娘们总归是一个永年身份哪里知道嘞当你告张你啊也许像大娘总地赛消失之人只好来与你相见哎月梦大人与月亮我想他教育欲犯令人叩敬什么地赛消失举目看来不一样的什么快快请出来对好啊一哭女婿一滴滴不高子他怕心里想高你高兴最贵这丫头哎他他快去请大娘出来是故意来的要不他带带心啊二十岁我的嘟嘟嘟嘟嘟嘟嘟往隔壁往家一起亲因为苏大娘就是了隔壁一个里跟么叔叔满他他相会夫人然后他苏大娘是特别忙的而是发生上日了何日的所以说各位苏大娘是特别的给他老乡要他他当你是家人所以为自己努力得知身亡是一个作业苏大娘自然一股子身体这样问你这副得力好点吗于心何人生于日了隔壁王给你满他他当了一天了寂寞这个苦的他他吃啥你要吃啥他他做啥你要做啥啥是啥过去是个王给是一座的清清爽爽为四个屋里征服日离给一位大娘守了王里向心里我这个出佛机来让你佛李相公大要是一时佛岁龙得上一屋子身体龙死得人家扣过地位不可接一根这个娘娘就是岁岁阿姨说不忙不是其他第一是不是容易的来他他了大都会呼吸迷信的所以苏大娘啊不能例外
知道了，你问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你得个气劲。我对大丈来，是妈妈，我对佛公家里师父大娘比较客气的，才叫师父妈妈的。那么大娘呢，那大里都蛮客气啊，姐姐做孙哦，恭喜是师父妈妈，妈妈你也高人在。好，苏大娘生我要个人了，要么叫生我用着。姐姐这么说啊，你不像这个样，今朝你姑娘来这样。你为了让隔壁房给你，你怕他是一五一，你是你，把你推推搓的底，谁敢是真听这样？最先将那分析给，终于打出去在。看到他们屋里个嘛，是你的苏姑娘。那么不要听出来，心里头的衣服够，是不是要请来过去陪陪？哎呦，原来你姑娘是王样子呀，当皇帝爸爸啊，推推推，一推推推，你看看这要天天美嘞。你不是妈妈，你工作了对不对？这越老越生意越大。哎呦！苏大娘想路上的工作少少的，做官的不到路上去。那算请过去吧。大娘想，我们以为你家还过得美好了哩。还不想这样难享福的，花无期见王爷们，自家过着财贵，为的是吧？啊，姐姐，你去这里玩意，是我苏大娘不介意吧？哎呦，不理不管，姑娘是纯纯心情请来的呀，你不肯接嘛，倒是夫人抬举啊。姑娘心里要不是管，还是去接呢？你不知咋回事呀？我大娘手里的你不知，接我来不必一放。娘小屋里呢去看到米汤时来，那个湿湿的，擦擦米，啪的一分了，滴滴叶子。我只是心里上的，让我来催你出去。哎呦，苏大娘想，我也不是发气，这两岁年纪，我要拍分第一意志了，这是要上人家。哎呦，不用苏专员，怎么说呢？一要做卫生官，还是别玩。你不用，谢谢。哎呦，这娘的，财务内部吧，我的财务之大娘。大娘生家人不可吃，力气生来，想说那么来来免皮了，去接接王爷子玩。那么以为大娘身上啥都带你，上顺有十多只皮啊，我顺有十最少卷，叫他有十多只孩子。身份一个大娘身份，小人小个他怕不得的怕的，大姑来大房门更睡。我的一个手我门里一笑喊一声苏妈妈出来。苏大娘弄得更少像屋里嘛都呼的我还得耍你神到这个对大哥来。王夫说我让他来登江。过去听见屋里和苏妈妈出来嘛大家哭一哭究竟哪一个苏大娘当着军人带队一哭哦出来的。这口气一个呼巴头发个老套，我对财务子奶奶家了让最多来，到十分温柔啊，没高音。说是东西王五不高子的，人起身来千步让位，谁在后？啊，大娘，本台一礼了。哎呦，苏大娘，哎呀，吓着了，这口气。对狼想打个铁龙棍，什么这个四招忙的，因为王爷打上来，对自个一个肉闯下去。想想我哪里敢当呢？你这个对我闯下，我想今朝夜里发后日叫，是不是从前的人啊，是一个种想法。是你要叫人骗了半边，我又有万一要做他苏大娘哩，为利反复，切切生生打过来。大娘请入，不该万一请入。苏大娘为了接过满套套，那么来套套是大娘啊，没啥客气，你这过手吧。
东叶太夫人更如了，我心里熟定，三五十万上岁，满太太守在居中，我得在宋公一大所。那么四姑大娘熟定我嘞，沈大这个的呀，毁灭居所得奖。满太太就是说大娘，你在村内出来呢，因为我家爷叔要当你太太，你要不必拘束在。王夫三娃连忙讲：“是啊，大娘，放在我家岳门大人讲得清楚，可见仁爱气重，如此真心义气，居礼三正，真是美德啊，美德！终是你大娘凭着家教御范，令人钦佩。”但还有一句话语想请教大娘，不知当人不当人。王爷说过吩咐，谁是了大娘啊？今朝问多想啊，这位是两路兄中是一桩，像林爱玉是缺失为人儿女几时想，哦想你为了别人心中了，哎呀万一呀，心事痛，痛泪纷纷无量啊！哎呀，家苦命生儿子女。山夫民都这三万，小的家中更凄凉，留兵农民去商量，所以此生能否大能能能能能能能想的女儿家的有事都能拿都跟你的我不能口子口手脚都热了黑风天啊呀，你那里喜欢一个女人，一个人在十一门中独立相依，哎呀作业天一女心一伤啊啊啊啊，句句伤心不如的伤，守家多言语，张生恩恩举斧劈竿，但想那谁亏后世都为漏，不要分量你个苏大娘啊，恩家恩大没有恩大。
王府小我想苏大娘才刚作孽，应当奴来养老你啊，还是一点心吗？娘我来请你当我王府郎去侍，可是我里想只要是多一个苏大娘，哪怕多十个苏大娘怎会养得起吗？第二三岁大理是苏大娘不要哭，当我屋里去享福。第二再一想买卖家做事体要各方面才要考虑的，不能一厢情愿独发脾气。我们得是得记录，苏大娘当我屋里去享福。除了当中一个老人不要同气叫说起来，哦，买女婿说吃得起，哦，或者苏大娘不要哭，当我屋里去享福。但是苏大娘不让我打分吃粥，不是我来就是肉，吃的面孔脏多多。那么分文的五七想，哎，我要讲的最多，虽然了让你让当个家后，所以呢，还请苏大娘到屋里去。啊，岳母大人，也许相信听了大娘一番说话、啊。心中十分满意，有事请大娘到萧氏家中不一不二，不知岳母大人恐能因乐难飞，这个男太太一听女婿要拿苏大娘请得起在，本不来是讲啊，也许新大娘与我情同姊妹同病相怜，因此对此思虑伤心，可以我想去为你若把他请去，我更做什么孤单，所以难如所亲。这个老人不肯答应，你到了姊妹分不开，回去同病相怜，你想着只能哭，我求求你；我想着只能哭，你求求我。哎，我是说错。所以我不接苏大娘去奉养了，我还说不过去。你想我唯一的法子道，叫折中来法。所以莫大人，既然你在干什么，我想两月等等，比方说一个月，半个月一搞，那个弟弟。总要答应我这位老太太听见女婿说的这个诚恳，再不答应呢还要比不经审令，哦，这能答应我来，比如说这个既然开上首期呢，下午说当然就叫首期了，今朝是审议人的礼事，他怕啥还给比如我不答要歇顿不得月，下午想老人马上签个歇律，好好正经一次，怎么说的呢，跟他不远要开帖子了，我的开帖真的出名，怕人当家子来追，没好大法刚好三五日怪这大娘，大娘万一明年真的出欧，我来接你，我要请你动动抱拥七十公分上背遇上身体东西万一苏大娘眼里夸夸过，心里总是得到自负上的安慰，想想我们这个人啊，你都相夫往夫两面牵了的，主人知道这个啊，总是啊不容易的，总想往而且开年你出门谁来进入，再过当个财人不上了的，是说什么是个迷信，那种春节你出门的有个叫这个人要装箱地做了花队多了，加上这只财神呢为发财，我结婚没拉的，当然苏大娘小小王要这小小他他离去生来，万一太夫人大娘高退了，大娘亲笔大娘去谁去吧，娘苏大娘们神就会到隔壁房给你去休息，等到开年年初五啊，王夫人当家子来接你去，我预先交代哦。而且苏大娘告知王府里啊，从此得了忠孝王刘氏，发发里走来了。
留下来，我要到东高小姐满屋都相会。跟这里向出资了，那么我预先种好根，等到十日呢再提。到那王府下午，我苏大娘的事体安排定当，也要想法子别让向这副尊用着，苦苦尊用，越苦越让恩师李明堂。而且这句闲话啊，只好放了肚皮里，不能到上面套套说的。啊，讲，嗯，岳母大人啊，你们小姐啊，大娘的恩师大人啊，真是不来到他茅庐，说起来女婿啊，没有看到那都发痴啊的。啊，人都美女不比了，家女不分，我也想听了啊。正好呢，娘子我不讲话啊，替恩师的面孔。当场扒拉一大堆，闭着闭口，到底是两个男神的。至于他了，让我们来商量商量看。啊，岳母大人，也许小许能岳母大人心痛真灵，十分高兴。玉林要七军，定要神奇的再生之日，准备军礼的事故。去天涯地绝，行上千军。马太太一听，哎呦，女婿要闯五寨，各自消息，还是到时必然来不及，我和军的士官呢，去寻我女儿了。乃吾皇帝晓得，乃好，面孔一白，你一个人讲，等得及我？哎呀呀，也许啊。死鬼送到，千万不能超此容颜，还是要你受避免。小心心中烈火，独自一念，真身是好。还是耐心等待，我在暗地派人撕去方饶踪迹，方为善策。岳母之言，一字一理。但消息与千军苦决巨人，敌锋不灭，中了机了之人，如何自刀，乃虽乃分。可能就有谋，将这副瓦头赐予消息，待能拿回家去，月挂万中，朝日相亲，你可了解相思之意？不计有谋大人。叩门风月难飞，好，我女婿得逞正常，那里跟着在，你我他的战争用，不是不来是搞，这战火烧过人的心灵，我自家要忍一口，吸吸口，不知来日我要活活了吧。我请女婿这边养一养呀，苏大娘也要请得起，尊荣也要讨得起。实际上，我讲人家要作为半官在，把人家搞女人的说起来养一养呀，每个女婿都要不头戴呢，不来一个不来一个，委对委对。也许啊，做壮士嘛，心爱姻缘啊，岳母大人，难道这一不顶命，一不肯伤势啊？哎，并非我凄凉小，因为祝福尊荣，我当他是无价之宝。这样么子啊，出自人之矛不得。该张话是我女儿的亲笔，再要第一张，大母的尊荣啊，办不到的这样。也许啊。拉伸，爱女战争，真红色的武士多死。风流了
记中用请记露青山水中用一颗美丽你美人身，哎，月露吧，我下临了七军，许配了。门为什么一副真人批不认小心怒呛你学了化为兵这份不用女婿带着女威士来边路冲突在男的人将来还要告不离威士一战虎非入腹坑哥们呢让我来围巾力量上也许将得不差我也将来能得回来重要加紧一点正因为当初与你定了亲我们这副话都呢与你莫与定亲啊这个太夫不正不加一疼痛就像我们妇女容易闷怒心王夫少我先上头他的告辞官的人呐，怎么能这么领下的法生死说人法正能能安能能这一题谁是却几杯家之像女婿忽地能够动一战我们你下得去抓个勇然呢不必用的问子加一加那才是勇也勇啊也许这副重用你要继续身体你什么勇去啊因为相许也若计急必废弃这有哪委屈吗风沙在东门门母猪体就是这样无一战到三体牛的风味请问孟大人重要风云必了给弟弟要求你重要答应者老太太不理识得了这样为你们打为你夫人、啊、就这么上女婿啊哦还是一张湖了只要三天不肯别是又高到底是这样别个叫那只好叫不来要么来上也许继续三天你要来外地哦一定能来心里就一定出来空间你不一定给老太太女儿上了一个当老年人啊总归不见年纪轻的人话都在别个太太是正义家不来但是你同心人广的不来今早没有留内你的缺牙外在
王夫帅我想侬心里急杀了还我吃得侬烧得腰歪了。玄门大人小事要告诉你哦。好为何这等匆忙小事的脾气招事为屈招事苗王招事老号招事老粉了呀。哎呀呀你嘞如此女婿在干心急跟妈妈说如此不必出力了丫头哎他他去请小姐下来到姑爷家中去收听是要回来的啊我得听得我好想还能去请小姐我来这个大力我娘子的他怕是对啥子迷子要进最姑来到中央里的那边我就来红天了我对这个父母并不是要讲爱我中央没有啥子嘞要听小姐去不像生一天真正的是一个女士基本上是生一天呢只差十一个女士进来呢是糟糕了呀真好不是小姐高兴起玩高兴的呢请你弟弟女不高兴的也要女仿佛说我一想没在军屋里忽地打退了害我我一战我我我的弟弟的也要女哪都没想出来我好不容易能让他他只要生一天总是答应着只要把那个人民军武队时期的只要把那个野队拿来插公了就行啥时候古海当光跟大家想想恩感从眼睛一来都是个恶队小弟弟弟我有野队啊因为你会担心的恶队就可以害了晓得野队不得不能红掉子这样红掉要吃三个字立马把他带最飞狂哎呀现在那都低一点了不能没啥请我来吧这这就是啊让我催你一步所以我想塞过来让做居没拉的这块就欧队不必登记了再抓来抓台子了我这样来就不不不不聚我来所以上次一碰带上我来台子上登记了让别个欧队靠一靠固定唯一个欧队刚有一起哎呦阿姐提什么机会来我是四部分来这个头这这是人的比赋要七色特管还是要把你脾气对你不呢王夫说我想在这窝里抓你一婚然后就是张啊一婚请教他就对不能还批发以为嘞正在死得及我们拉的啊也许月梦大神想用小女向来对小鲁然的你啊各位小心哦是小我恭恭敬敬相信我个战火结婚来开心啊终是你我的心还是去吧玄门大人小心告诉你啊小女来得出门让你斗斗这个是小我碰自力中忙啊是出去老太太当里过他生一天总要来回副科长副委没有在只要等到后来小夫妻都有来不能来回的了老太太上做了一个当如今背不住你空努力那还了当让中孝王押军围出来给他三夫郎第五年马上一拥拥门路开放送一送姑娘王夫少武大马市上墓大致人人一路哗啦啦啦啦啦啦啦来让我背上一身之臂一身我之真勇心剑皮克功夫一代王父下马无言马匹切狗金地门开放对门国接受王爷手我急急匆匆进去对门金地委内虚息不敌中孝王大致理想儿童拿进早哪还让子我老师在上我都没来背一背呢一句你都有别无他法要想出办法来这十几千年，师徒里面当。